今天给老婆来帮煮水了，哇！帮几个回去做菜吃。来，把这个锅，锅子很冷的，把里面的把它挂起来。太多了。 多，片树林都是啊，太发了！你们看，把这根锅子，把它挂起来，你们看一下，来吧，哇，太新鲜了啊，太多了，多绑几根。 你们看，这么多，到处都是啊！这里有一根，这里一根，我们把这个搬回家做菜吃啊！我这个瓜，哇，你们看一下，竹笋，太新鲜了啊！多搬几个回去，遍地都是，到处发的都是，哈哈哈哈，吃不完了。下过雨的大山，空气真好。 大山里面，老爸在前面，回家了。